纽约非常纽约，纽约 ICN 侨生广播电台 Health Today 健康生活 Podcast 以及 Mimi in New York YouTube 频道同步播出。嗨，各位朋友，你好吗？我是常欢。今天在我们的节目现场，非常荣幸能为您邀请到的非常人物这个单元系列的人物呢，是联合运动物理治疗中心物理治疗临床博士的何宇辰博士，作为我们今天的座上宾。Hello， 博士您好。嗨，你好。我记得跟您初次见面的时候，我真的误会你只是里面的工作人员，你实在太年轻、太漂亮了，谢谢很少看见这样子的博士，所以印象非常的深刻。请问一下，您大概在临床方面已经有多少年的工作经验了？我是2017年毕业的，所以算到现在差不多是5年的工作经验。工作经验。对。非常好奇啊，就是身为一位这个物理治疗的博士，我相信你一定有很多的 training 跟淬炼啊。那临床出师也就意味着您见过了很多的人物，包括了病人啊。这个所以大家对于这个这个领域啊，可能大家会觉得说，是不是多半都是年纪大的人才会来这边做物理治疗？但以您个人的案例，或者说你的亲身的感受是怎么样？今天是不是可以来聊一下？好的。所以印象中呢，大家都是觉得会年纪大的人才需要来做复健。那物理治疗呢，它其实是有很多种类别的。一般大家见的比较寻常的老年人的主要是以骨科为主，和术后康复为主，就是和那些 chronic pain management， 就是慢性病管理为主。那这些的主要人群就是在比较集中于65岁以上的老年人之中。但是除此之外呢，我们还有很多的是我们有给儿科的，就是从 NICU 小孩子一生下来，如果是早产儿，会有各种各样的，比如说肌肉痉挛这些问题，我们物理治疗师是可以从你在生下来在 NICU 的时候就可以开始物理治疗的。所以这有一个儿科。还有一些呢是 neuro specialty， 就指的是人们在中风后，不管你是壮年的时候中风呢，还是老年的时候中风的，都会需要有一个康复的过程。还有一些可能大家听到比较常见的就是那个渐冻人，就是以前的那种有 Facebook 很流行过一段时间那个渐冻人挑战破冰水，那个对，那个也是物理治疗师可以针对的对象。最近其实像那个谁Celine Dion 不是也出来，就是说他的身体有这种状况，像这种的话，您也是您的工作范畴吗？这个是我大部分的范畴是属于物理治疗师的范畴，但是不是我的工作范畴，因为就像医生有很多神经外科、神经内科、骨科和痛症科一样，我现在的范畴主要是骨科和老年科和 Women's Health， 就是妇女健康管理。所以但是我有做过那个Parkinson's disease， 就是帕金森治疗方面的学习，所以我也可以算是一个帕金森方面的物理治疗专家。但是就是说除此之外是有很多物理治疗师他是会专重一个专项，就是像神经科学那方面，那个我不敢说那个渐冻症那边是我的专项，但是渐冻症可以是那些对有一些重叠的地方。除此之外，像我刚才说的，这还有 Women's Health， 就是妇女健康，就是你产前、产后，腹直肌分离，或者是漏尿，或者是甚至是你的上厕所，或者是进行性活动有问题，这方面物理治疗师也会起到非常大的帮助的作用。我觉得这个就是这个专业，是不是其实也就是这几十年大家比较重视，可能就是说这之前我们可能
人都活得很迷糊，对，那对自己不太了解。那以您个人来讲，你接受了这份工作的挑战，这么长久以来，你觉得不管是你个人，或者是你看见的一些专业的物理治疗师，他们都必须要具备怎么样的一些特质跟条件？其实我觉得人人都可以当物理治疗师。太客气了。就是如果你是做研究的话，那你就需要一个像科学家一样比较严谨的做实验的态度，和写文章的一个严谨性。但是如果你是临床的物理治疗师的话，那有一个 caring， 就是有同情心，同感心吧 ，empathy 和同理心，和耐心，和有一定的clinical reasoning， 就是你在做你的一些诊疗决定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必备的。如果一定要说的话，那就个人来讲的话，是不是也必须要有很多除了专业之外，你要接触人群嘛？所以这个好像耐心也是非常必要的。对，没错，就是因为有的时候病人他们不太了解自己的身体，那这个时候你是要从零讲起的。就比如说我教一个运动员，他要做一个怎么样的动作，跟教一个80岁的以前从来没有做过运动的老先生做的那个消耗的effort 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很多时候是你需要很多耐心去完成这件事情。就是考虑到不同的患者他自身的条件。那您是怎么样走上这个专业的？因为其实我本科是学化学的。对，所以但是我又觉得化学很无聊了，我就在 seek out new paths， 就找看有什么别的可以 approach 的。那正好对，然后就是我有个朋友跟我推荐了这个 major， 然后当时像别的中国人一样，我以为这是一个做按摩的一个专业。然后当了解了更多以后，我发现不是这个样子的。我还记得当时我跟我妈说我要去做物理治疗，我妈觉得哇，我辛辛苦苦培养你出来，花这么多钱给你去留学，你要去当个按摩的。反正家里人当时不是特别了解，但是后来他们了解了以后就觉得 OK， 这个还蛮有意义的，因为这个在国内是一个比较新兴的行业，其实它在美国依然是一个比较新兴的行业，因为它每一年都在发展，每一年都有新的研究出来。像以前确实，现在的国内的物理治疗的发展程度就是美国40-50年之前的发展程度，就是只要受伤了你就躺着休息就可以了，人家给你按摩一下，人家给你拉筋一下，你是不需要动的，你只要受伤了你就要养着。可是最近的越来越多的研究报告表明 ，early intervention， 特别是术后，就先不管说是年纪大了以后或者怎么样，就是你在术后，就算是你中风了，做完手术，或者是你膝盖置换术、关节置换术，你当天就是要动的，而且你越早动，对你自己的心肺功能恢复的越好，对你自己的flexibility， 就是关节的活动范围，还是肌肉方面，都是远远超过于你躺着静养的。所以这是一个近年来在美国已经转换过来的观念，但是在华人群体里面还是还是很陌生，还是需要大家的一个逐渐的接受化的一个过程。跟您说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就是当我们不舒服的时候，我们经常会看这个在 YouTube 啊或者很多的频道当中，看见所谓的 chiropractors，这个整骨师、整肌师，然后他就会觉得说，这个专业跟您的物理治疗之间有没有一些同或者是不同的地方？OK， 首先 chiropractor 整体是我们的学位是不一样的，他的那个叫 Doctor of应该是 Doctor of chiropractor，然后我们的专业的名字叫做 Doctor of physical therapy。它对，然后整脊师它是号称可以治疗全身很多系统的，这个我没有很具体的去了解过，但是物理治疗是我们是只可以治疗肌肉神经和肌肉神经，这个是不能用药对，就是不可以用药，但是 chiropractor 它是可以 order X 光 MRI，
但是他们好像也是没有处方权的，而且在这个里面 chiropractor 的 approach 也是比较 passive 的，就是他说给你拍个 X 光，问问你的症状，觉得这是你的所有的症状，你手痛也是因为你的 spine 引起来的，你的脚痛也是因为你的 spine 引起来的。有时候听到咔咔咔咔那个声音，我就觉得好会过瘾很舒服，啊，会很舒服。但是真正要去的话又很怕。一般来说 ，trained 和 properly trained 的 chiropractor 是非常安全的。如有研究表明，如果你是因为 chiropractor 之后中风或者是怎么样，其实 not just because you had this adjustment， 可能就是因为你本来就已经有很大的问题了，你最近才去过医生办公室，所以这是一个 correlation， 并不是一个 causal effect， 并不是一个因果关系，它可能就是正好是联系在一起的，并不一定有因果关系。那么 PT 跟 chiropractor， 我个人觉得最大的不同就是 chiropractor 还是偏被动式的。就是你就躺在那里不需要动，他就给你咔几下，是很舒服。研究表明，他那个 chiropractor 的那个 adjustment 是对 acute pain， 就是急性疼痛是有很大的缓解的。但是对于慢性疼痛来说，它的那个效果也是还需要还是需要自身的一个没错运动比较重要，要建立起来你肌肉的力气。其实就是刚刚在私下我也跟您聊过，就是说。我觉得您这个专业啊，必须了解的东西非常的多，比如说像神经啊，像骨骼啊，肌肉啊，甚至于心脏或者是肿瘤方面，你都接触过。所以这种涉及到生理或者心理，甚至于心理方面，有些人觉得我不行，但你必须要让他认识说我可以。那这一段的路程。我觉得非常的繁琐而且非常的专业。今天是不是可以来聊一下，您怎么样坚持下来？首先我觉得坚持这个词有一点 heavy， 我是本身是觉得这个过程是非常 rewarding 的。对，是所以整个来说是比较快乐的，所以并不存在于坚持。但是我也 get it， 你刚才说的有一些人心理上的障碍会比较严重。那关于这个问题呢，其实我自己也有 struggle 过很多次。当我刚毕业的时候，我就会觉得，那你就做这个动作，你就做这3个动作，天天做你就好了呀，你为什么就是不做呢？那其实像你说的那样子。psychology 是一个心理上的障碍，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即使我们不谈康复，即使就是光谈痛症，特别是慢性疼痛，你 psychology 就是心理上的方面，也是 count 到30%以上的。就即使是说不谈康复，你的慢性疼痛跟你的心理问题占30%，真正的你的身体的哪里出问题了，这里占30%，还有剩下的30%是来自于你的 social。就是你的 stress level， 你的睡眠，你的饮食，你的跟家里面人的关系好不好，你的压力程度。所以不管是疼痛的来源还是康复的过程，心理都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部分。那以前我是刚开始的时候，我是不太明白这个道理的。那到了现在以后，我觉得对接触多了以后，我就觉得这是一个必经之路吧。就是对 PT 来说还是对病人来说都是一个必经之路。就有的时候你多说几句鼓励的话，会比他自己做半天做半个小时还要管用。对，像最近我看见在网络上也是一个社交舞的一个老师，你知道，他就教小孩子，每一个鼓励的，这小朋友就说，人家旁边的备注就说这个老师到底有没有那么能干？不知道，他舞跳的到底好不好？但是他就可以鼓励孩子，然后每个人都觉得自己发光发亮。所以说，有的时候像您的这个专业，可能也是多多少少有这一方面的一些领悟或感受吧。对，就是你面对当我们当一个病人他愿意去做这些事情，那我们这个当然是要给予肯定的，因为首先是承认他想要变好的一个方向，就是这个对这个 effort 他已经做出来了，所以不管动作做的标不标准，或者是做不做得到，这都是一个值得肯定，就是值得我们看到，也值得他自己本身看到。你当有这个开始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是 healing 的开始了。所以这个是我的一个催眠不是催眠，就是你要自己要看到这个就是你在 self care， 我们管这个叫 self care 的一部分。所以这个是相当不容易的，因为
你要是想要很多这里痛那里痛，你想让他们去看医生都是一个 effort， 所以当他们 actually made it to the doctor's office， 这就是一个疗愈的开始了，就他们已经做了这个 effort。您刚才说到就是说这份工作对您来讲并不是那么的压力啊，所以说事实上你一定每天都帮助不少人，在过往的这么长的一段时间，你跳出来有没有几个比较特别的例子，就让你在这份我们看来有一点 boring 的工作，可能会产生很多的火花。我觉得我个人觉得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我帮助那些中风的病人，特别是刚刚中风的病人，出院的时候可能就坐着个轮椅过来了，然后2个月以后3个月以后就活蹦乱跳的走了，这个对于我的这个 rewarding 是巨大的，我相信对于他们也是巨大的，所以我觉得 stroke 就是中风的这个病人是对我来说是印象非常深刻的。那还有一些呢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我觉得有一些非常固执己见的病人吧，就是你跟他说什么事情的时候呢，其实他自己是一碗装满了水的碗，你跟他说什么他其实是听不进去的。那这些我也会印象比较深刻，但是当你就是顺着他说没有用，说我也觉得好像这个对你们，就是当你去顺着他，好像跟他是一边的一国的感觉。对，就是当你去，就是虽然你可以不要，就是 logically， 就是逻辑上你觉得这肯定是有用的，但是当你去承认、去看到他这个状态的时候，看到他承认他的感受，他觉得这个没用，那可能就是真的他觉得这个没用，他并不是要去怼你或者是怎么样，就是看到他这个感受以后，其实他这个效果后面就慢慢就出来了。这就是所谓的人医嘛，对不对？就是你必须要有一个心理素质上面也是人力己逆的精神，否则的话，我看很多的这个就会成为自己的一个负担跟压力。对，就是您所收听的节目《纽约纽约非常纽约》，在我们今天节目的现场邀请到了一位物理这个治疗的一个博士，年轻的博士呢，跟我们空中的约会，稍后回来，别走开哦。